老杨到处说，欢迎继续订阅转发我们节目，点赞留言打赏，对我们私房差老将相求有兴趣的朋友可以扫扫二维码了解一下，我们呢推出了不少葡萄酒的新款，大家可以参考一下。昨天呢，因为这个录制在外面录制，这个声音没有录好，所以呢有两期节目呢就没办法推送，表示抱歉，但是我今天补一补。第一个呢，昨天联合早报杨丹旭，那么他有篇专稿，中国核潜艇要下饺子了吗？下饺子呢，这个是形容中国大陆的海军这些年的飞速发展。美国的这个海军大学曾经有200多页的一个中国海军现状的报告，跟火箭军那个差不多，很详细。那是中国海军的潜艇部队成立70周年之际，中央电视台的军事频道播了一段潜艇部队宣传片，有一些信息现在呢就变成了军迷们的热议的一个话题，很多军事观察的这个节目啊都报道了。就是那么有一个海军潜艇支队的军官在宣传片讲，中国人民海军的潜艇部队的发展，它有八个字，叫核常兼备，以核为主。以核为主这四个字呢可圈可点。这八个字呢说这被征求是中国潜艇部队建设的一个权威的概括。以核为主的四个字海外呢是一惊一乍的，而且呢抓住这四个字做了非常的多的一个演绎。就这四个字把中国的潜艇部队的神秘色彩给打开了，预示着中国未来会着重的发展核潜艇的核动力潜艇的这么一个方向。我们知道长期以来中国的核潜艇方面的发展进度比较缓慢，跟国力有关啊，跟军事开支的费用受到限制有关，当然跟技术也有关系。中国海军近年呢多年呢是近海防御啊，分离海防御，所以它没有太多的远洋的考虑。从近海走向南海是这些年呢由于经济的综合实力的增长呢给军队的国防现代化的建设有更多的，所以呢有这么过去的是以长为主，以常规动力的潜艇为主，核潜艇呢从来不占主导地位。就是1995-96年以后啊，这个尤其是台海危机以后呢，应该当年的这个江泽民痛感到老是被美国掐着脖子干不行，所以呢着力发展。当时中国大概只有不到12艘的核潜艇啊，就是1995-96年哗全部出去，美国两个航空母舰战斗群赶紧撤，因为中国的核潜艇其他不知道，就是一个消音系统非常的先进，这没有什么好说的。当然我们知道跟核常规的这个动力潜艇相比，特别是柴油潜艇相比，核潜艇的静音好，续航长，还有呢浅深大，航速又快，而且呢战略核导弹或者战略核潜艇的一个作用，水下核威慑，水下核威慑的三位一体核打击力量，海陆空，关键是海经常是神不知鬼不觉的，这个事情呢对美国来讲有点威胁。当然我们现在已经注意到这个核发展的问题，这个冷战时期形成的核战就是相互保证毁灭，叫做 MAD。相互表示我有你有你有，你有第二次核打击我也有，到时候呢就互相毁灭，这个呢导致的核导弹就没有核武器的使用就变得非常谨慎啊。到迄今为止就是长岛跟广岛啊，长期跟广岛两颗子弹原子弹之后再也没有那个，但是呢发展核武器的国家越来越多啊。那么大国呢，特别是两个超级大国包括苏联三个，正在转向先发性的摧毁对方所有或者绝大多数进攻能力的战略，先发制人。那么这个态势之下，由核潜艇搭载的海基潜射弹道导弹，尤其是核导弹，在长期水艇游跃于深海之中，就比起陆基空基两种核打击的武器管用，有隐蔽性也强，机动性也强，而且发动有效核反击变得越来越有价值。就是中国可能打不过那几千颗，但是呢我终究也有几颗是可以反击你的，这一点呢就比较要害。解放军在目前这个形势之下主动释放核潜艇，现在是过去以长为主，现在核常兼备呢以核为主，那就完全是一个飞跃性的变化，说明中国的核潜艇技术已经达到了一定的成熟度和可靠度。
可以批量生产。那么下来了，无论是装备的生产制造，还是潜艇部队的战法训练，都将转上以核潜艇为主了。这个就没有什么常规动力的这个潜艇的问题了啊。所以呢，中国军迷当然也猜测，现在这个节目很火，中国的核潜艇很快要下饺子了，不是常规动力的，技术上达到了一定水平，中国的核潜艇就会怎么样呢？常态化，攻击型核潜艇是常态化的巡航，迈向战略核潜艇常态化的巡航。战略核潜艇和带弹巡航就进入了战备值班的状态。这个呢很重要，这个很重要。官方在这个释放这个信息的时候呢，台湾的渔民在海峡中线靠近大陆这是金门海域之外，还没到澎湖，拍到了一艘解放军的094战略核潜艇就浮出了水面。后来在解放军的水面舰艇陪同之下呢，就离开了。离开以后还有一架无人飞机啊，在那边长期的盘旋。我们都知道094型是中国海军的第二代的战略核潜艇。这个潜艇忽然间冒出来，而且是在敏感的台湾海峡，在中国境内外引起了高度关注啊。说当年我记得好像有这么一个故事，小鹰号在黄海演习的时候，离小鹰号1500米左右，忽然浮出了一艘大陆的核潜艇。哈喽一下，然后又回去了。那大惊失色啊，美国这个整个航空母舰战斗群居然没有发现大陆的核潜艇悄然贴近1500米，大陆有这样的能耐和技术。当然有人说这个潜艇浮出水面可能跟临时出现技术故障什么有关，但是更多的人认为解放军的军机军舰常态化的逼近了台湾，离金门海域就5海里，没有那么多的讲究了，可能是解放军故意的，这是新的对台军事威慑，不是做给台湾看，是做给美国日本韩国看，尤其是美国看啊。094的核潜艇大大方方的在台湾海峡中线亮相，表示说性能更强的096型的战略核潜艇已经入列，可能已经都入列了。解放军核潜艇在台海亮舰没有办法估计它，但是大家的中国海军的核潜艇的潜艇部队能力，华盛顿的非常警惕。所以呢，《华尔街日报》去年有篇专稿特别谈到了这个核潜艇的问题。美国潜艇全面碾压中国的时代即将结束，说中国的潜艇技术、海底探测能力方面取得进步，正在缩小中美军队之间一个主要差距，这对美国为应对潜在的台海冲突而制定的军事计划产生了重大影响。啊，这个呢，可不是一件简单的事。这一方面说明什么呢？说明中国的反潜能力提升将对美国通过潜艇击沉解放军军舰或者无人飞机诸如此类以挫败解放军非和平方式攻击台湾的变得很复杂很困难。当然中国的核潜艇也可能派到台湾和东海域以防止美国他的盟友介入，当然也有可能就悄然出现在旧金山或者洛杉矶的海面上，这个都难说。美国五角大楼去年10月份发布的中国军力年度评估报告说，解放军目前有60艘的潜艇，6艘战略核潜艇，6艘攻击型核潜艇，还有48艘常规动力潜艇。到2035年中国的潜艇的总数要达到80艘，这跟美国没办法比，但已经具有相当不可忽视的杀伤力。当然我们也知道俄乌战争爆发之后呢，全球是否会进入新的核竞赛，很多人感到很担心，实际上这个东西不是担心的问题，有可能成为现实。美国至今没有直接介入俄乌战争的战事，就是担心俄罗斯拥有核打击能力，而且它确实有这个能力。美国在俄乌战争的谨慎也会促使北京更重视核力量，尤其是核打击力量，防止美国直接介入潜在的台海冲突。瑞典的斯德哥尔摩国际和平研究所今年6月中发布了个年度报告，说中国的核武库的弹头已经在今年1月份达到500颗，也接近1000颗的这个核弹头，很快了，
比去年增加了90枚，那个东西跟生产可口可乐罐头不一样啊。解放军如今是已经走上了核常兼备，以核为主，中国的努力提升自己的核威慑一个重要一环。美国和日本或韩国直接介入台海危机的冲突，会当然会有所顾虑。只是呢，我在外界的人，特别是从来没有经受过战争之苦难的人，听到这种基于核力量的恐怖平衡，听起来感觉有点冷飕飕的。又是这个冷飕飕呢，就不是每个人的脊背发凉，是整个人类都要面对下一步的力量之分，会不会有出现毁灭人类、毁灭地球的核大战？老杨可以说，老杨到处说。